一条街嘛，都以故乡亲人们的聚在一起，很喜欢这种感觉。很喜欢大家聚在一起的感觉，就很像家，很像部落。觉得像记录美好的回忆，因为每个人的小时候的记忆有的可能一段一段一段的，那每个人聚在一起，把之前的回忆都记录起来，就变新的一个故事。我觉得一条街就像每一个石板一样，堆叠起来像一个家，就一条心。2024 4月起，台湾原住民族涉及都市人口超过原乡的一半。不过，离开了原乡，族人在都市如何转成文化语言呢？你们知道吗？在台中南屯有一群排湾族人，努力的在都市使用母语。听说在2025年，他们完成了破百人的收获节，让我们一起去正平国小看看吧。嘿，Linus，你怎么现在才到啦？不是，现在要去哪里？到底今天？哦，这边，来，这台湾一条街秀嘎古赛，阿里，快点！是的，这一次台湾一条街的秀嘎古赛就办在台中南屯的正平国小，同时这个地方也是许多一条街人青年孩童的母校。那么秀嘎古赛究竟在做什么？又为什么要办呢？跟溜，快跟着 Linus 的脚步，一起参加收获节吧！Jabat mapunya pingan. Masaku janumu kira munana magunya kasih cuma kani. Kasih izwana masagawangata kena janumu nama punya sakana makaya nama manjizem muna kita ciuman magaba 带转我们所办的一条街哦。都说我什么来今年要家把公家进来那么洗个碗你也没嘛干嘛这个今年能不能办哦？不管我们去哪里，我们都是一家人哦。Ika cenapa ene tua jangan ada. Baleban, Saviki, Ngat, Saker. Nah, 你点了什么？你说阿里，这个嘞，姨妈咋？这个是他画的，当时要被就是政府收回那个土地之后，我们被迫要离开，在这个地方住了20多年。这些台湾的资产、文化资产值得我们现在也在见证，我们就是这个大家的一点。我们把刚的几条不关了，我那个毛稿一个是一个，而且该常常说的这个语言段怎么样？文化面就民族啊，今天我们有双牧师在我们当中，也是我们来自，尤其我们家乡的族人也都来到我们的山中，我们很感动。连下3千牛，宝贝家去帮个帮家关，你马上就马不，马上不，你说见证着这个时刻，将一切这个荣耀来归给我们上帝。究竟一条街是怎么来的？来换听听第二代的说法。那就是我们以前是公寮。这是以前我们居住的地方，也是我们从小到大在居住的地方。那之后因为那个政府要规划，所以我们就被迫要搬到一条街这里。牧师祷告。有天赋透过饮食节气，让我们有健康的身
献上感恩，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用餐时间。这里开始排，好，我们开始可以吃饭了，拉拢。我们都可以吃，就吃饭。认识完一条街的历史之后，别忘了我们还没有结束。下午还有什么更精彩的在等着我们呢？有请各位小夫妇们介绍各家台湾族美食与食材。准备好了没？好就好了，背起来。地方啊，方你。好的，趣味竞赛即将告一个段落。接下来我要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他们从很远的台东县达人乡到台中，开车开了5个小时。那他们为什么要来呢？掌声有请来自台东拉里巴部落的家人们。我们做的事情都一样，只是部落跟都市有它不同的条件。更难能可贵的是，能够在都市做这件事情，它连接的资源跟能量远远比部落还要困难，所以他们是一个让我觉得另外一个支持的力量，也就是他们那么努力了，那在部落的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更加的去珍惜？真的，有时候我们在拉里巴部落跟我们在台中的一些亲友，我们的互动可以更多一点，让我们的拉里巴然后更完整。好，下面。那今天来到这边，其实大家都长大了，就是跟我一起玩的小朋友，我们有已经结婚生小孩的，然后也有就是也都在工作的。那看到大家，其实虽然会有一点看到面孔是很熟悉的，可是我们其实就是少了那一点点的连接，因为大家长大，然后没有什么互动。可是我们都还是会看到彼此都会打招呼。我也期待大家跟我们就是有更多的融入，更多的交流。跟那个阿姨说，其实我们那里也是有很多的时候在公寮的照片，看到很多回忆都出来。我们还是保留那个。在市区就保留那个部落的那个生活了。我们又一次完成了我们的雪嘎古赛，那也希望来这边的人呢，都可以把自己的故事留下来，然后也带走这里美好的一段回忆。就这样，马萨喽。